欢迎大家收听神中课。耶稣，我们唯一能求告的名。今天是11月8日，题目是榜样。上帝的选民昼夜呼吁他，他纵然为他们忍了多时，岂不终究给他们伸冤吗？路加福音18章7节。并且公平转移退后，公义站在远处，诚实在街上扑倒，正直也不得进入。诚实少见，离恶的人反成掠物。以赛亚书59章14、15节。这段经文曾经应验于基督在地上的生活中，他忠于上帝的诫命，不理会世人推崇，来代替诫命的传统和规条，为此他受到仇视和迫害。这段历史现在正在重演，人的律法和传统被高举在上帝的律法之上，凡忠于上帝诫命的人反而受到指责和迫害。基督因忠于上帝，竟被人指控为干犯安息日和亵渎上帝的，人说他是被鬼附着的，并且闹他是别西卜。同样跟从他的人亦都会受着控告和污蔑。撒旦希望用这些手段引他们犯罪，羞辱上帝。基督在比喻中提出那些既不惧怕上帝，亦都不尊重世人之法官的品行，来说明当时司法界的状况。这些状况无奈之后在他受审判的时候得到了证实。他希望他各个时代的子民认识到，在他们遭遇患难的时候，地上的官吏和法官是几咁不可靠。上帝的选民往往不得不站在那些不以圣经为响道和顾问，我行我素、不圣洁、放荡情欲的官吏面前。基督在不义法官的比喻中告诉我们应该怎样做。上帝的选民昼夜呼吁他，他纵然为他们忍了多时，岂不终究给他们伸冤吗？我们的榜样基督没做些什么来澄清或者是为自己解救，他将自己的案子交托给上帝。同样他的门徒亦都不可以控告人或者是定人的罪，用武力来解救自己。当我们遭遇似乎难以理解的试炼的时候，切不可失去平静的心态。我们的遭遇无论几咁委屈，亦都不要意气用事。我们若有报仇之心，就会伤害自己，影响自己对上帝的信靠，并使圣灵担忧。必有天上的使者在我们旁边观察，他必为我们向仇敌举起旗帜，他要用公义日头的光辉普照我们。撒旦没办法冲过这一道的屏障，他不能够越过这个圣洁光辉的盾牌。基督比喻十分原文170至172页。深入思考，如果我蒙受冤屈却不报复，上帝会如何为我伸冤？今日的神中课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听日继续收听。